郑爽、古力娜扎穿白西装，一个明艳动人，一个霸气全开，哪个撩到你？西装一般都是作为职业装，穿起来一般都显得相当干练有精神头，虽然是偏中性风一点，娱乐圈也有不少女明星挑战，时常会看到穿西装的女明星出席活动，每每都被惊艳了一把。郑爽同学也曾穿过白色西装，这样的爽看起来明艳动人，笑起来甚是可爱，不仅持西装特有的简洁大方，更是自带少女风。同样，古力娜扎也穿过白色西装，只不过娜扎展示的是另一番风味。一袭白色西装搭配短发，霸气全开，攻气十足，并将修长的身材展现无余。所以，穿白西装的郑爽、古力娜扎，谁更撩到你？